往里按哦，这样子往里按，然后呢，大家能看见吗？刚刚这里，刚刚从从下往上推，它就会到这里了。大家能看见啊，就是在这里哈、大家也能看见哈、大家看哈、这个野马的那个过滤芯哈、并没有空调过滤芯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好换哈、它那里面的一个螺丝哈、好像是梅花纹路的，不是正常的十字哈、所以说导致我还要特别去拍个照片哈、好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它是长这样的哈、看是梅花纹路的，所以说大家换之前哈、要先去买一把 Home Depot 啊或者 Lowe's 啊，买一把类似这样子的那个梅花纹路的，应该是五角的，我得也拿去Home Depot 配一下。这个是我下午 Home Depot 刚买的，这样子一个螺丝头，然后专门是用来转这个的，大家能看见吗？就是它已经被我拧转下来一半了，就是这个了。因为是客人哦，有一点不好操作，大家能看见吗？就是它已经被我拧转下来一半了，就是这个了。就是这样子一个头哦，梅花的。我不知道它福特为什么不用十字的哈，设计这样子一个梅花的，出于什么原理？很麻烦，还要专门去配这种头，这种。然后这个螺丝已经转下来了哈。好的，这里有一个那个好，就是这里了，大家能看见吗？已经看见那个过滤网了哈，就是这里。过滤器那个口的盖子被我拆下来了，这个是真的有一点难拆哈，都要因为它位置比较少，所以说大家拿的时候就直接把它折弯拿出来，不然拿不出来。就是你拿的时候，不能从这里拿出来，这里是拿不出来的，因为它这里太小了，所以说你直接往下拉，然后它在这边，在下方哦，在这里你看，它是从下翻出来的，所以说你这个拿出来的是从下面拿出来的。好，现在已经拿出来了，这不容易啊，比那个 Toyota 那个车子啊，日本车难换太多了，主要是它那个就是它那个螺丝头了，还要去找。我们把这个新的给它放进去。好，这个是新的。这个放进去的时候还是从下面放进去，然后这个字，这个叫 airflow 这个字哦，要是这样子的，朝在外面的，你这样子放上去。好，我们现在把它放进去。如果你是一个没有耐心的人哦，这个还是拿去那个福特车行叫他们换哈，这个难度非常大，就是非常的不好操作。你看，它是这样子的，然后呢，这个塞进去也非常不好塞。这绝对是我换过最难换的那个空调过滤芯了哈。没有之一哦，真的，因为它的空间非常的小，你看它这里的线嘛，大家能看见吗？因为它这里的线都挡着，所以说
你放的时候啊，要一点点往上推，然后要矫正旁边的这里线的位置。好，来，总算把它给塞进去了，不容易啊。好，我终于把这个盖子给盖上了。好，我们终于到最后一步了啊！把螺丝，刚刚卸下来的螺丝这样子转上去哈，转上去就大功告成了。我其实就买了一个头，买了这一个梅花头，然后它是表面是光滑的，它本来有配一个那种螺丝刀的把的，但是我找不到，不知道在哪里找，然后就用橡皮筋绑一下，让它不会滑走。OK， 好，已经转上去了，完成。哦，现在我们把这个斗给它放进去哈，就是这样子，两边往上推哈。因为我拿的摄像头，所以说拍不了哈。它那个梅花头就是这样子，我不确定尺寸，因为它螺丝在车子里面摸不到，所以说我买了各种型号的回来，一个一个对过去，然后对到的是这个。嘿，小伙伴们，我找到了这个钻头的尺寸哦，它有个代号哈，那牌子是这个蓝头的这个 Husky 哦，然后它的型号是我放在这里，大家拍一下哦，是它的型号是 T20好，已经装好了。因为一个人的关系，拿不了那个摄像头哈，所以说刚刚细节没有拍下来，就是刚刚这两边，这边跟这边两个，就是两个就是两边都往里压，然后它就放上去了。放上去的时候把这再扣回去就可以了啊。好，今天的这个换过滤芯的视频就到这里哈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好，拜拜。